的上胸。吐气的时候，我们往你的左边侧弯把右侧的身体慢慢拉开。很好，好，注意自己有没有塌胸咯。所以你把视线慢慢的在向上移，试着可以往夜空看上去，看看现在的月亮，还有现在的晚霞，对，美美的。好，所以下面的手可以的话呢，就尽量还是背后。好，在一个饱满的呼吸，后绕开，把双椎跟肩窝推开，再次吸气提肩，吐气后绕。好，加上你的吸气，慢慢吐气。好，然后试试看把手放在你的髋。好，我们试试看做一下髋的空间转动哦，探索一下你的髋，翘屁股的骨盆，但是肩膀没有跟着跑哦，肩膀留在原来的地方，把骨盆往前转，所以好像你做一个翘屁股的动作，很好。吐气的时候反方向，屁股夹好，尾骨卷进来，肚子收紧，对，很好，夹臀卷腹。好，再一次哦，跟着你的呼吸，吸气翘屁股，很好。吐气收肚子卷腹，好，肩膀放松哦，很好。注意脚还是扎稳哦，最后一趟吸，很好。吐 ，good， 好，加上手背。吸气的时候打开胸，吐气的时候做一个拥抱的肌肉，所以你会抱紧自己，抱紧大家，对，很好。肚子再收好，好，背饱满，再躺，吸气打开，把心给天空，吐气卷腹收肚子，感觉背很饱满哦，记得肩膀要放松。最后一趟吸气。推开胸口，你眼睛可以看天空。吐气的时候，眼睛可以看向自己的脚趾，把下巴收进来。Good， 好，然后下一个吸气，慢慢的松开，手轻轻沿着你的大腿来到。